listen, honey, if I told you about the way that I felt? Yeah. I wouldn't waste a minute if I had you all to myself. We'd be walking in the moonlight, staying up till sunrise. Baby, you can let your walls come down. We'd be dancing in the corner, sleeping on my shoulder. You can come and have it all with me. Hello， 大家，我们到机场了。我们现在是6点的飞机，要出发去坎昆，还是我第一次去。现在是3点40，然后再等2个小时才能上飞机。我们的飞机 delay 了快1个小时，现在才刚刚准备要上飞机，在这边。Hello， 大家，今天是我们到坎昆的第1天。昨天晚上过完海关，然后酒店 check in 什么的，又吃了个夜宵，都已经凌晨3点多了，所以昨天晚上就没有再录了。现在就是正式开始玩的第1天，我们现在准备去吃个早饭。我现在就大素颜，什么都没弄的还。这里面是墨西哥咖啡，但是看起来很像是奶茶。你看，现在还是没有那么累的情况。嗨，大家，我们现在已经从酒店化了个妆，收拾了一下，现在就准备先去酒店的周围走一走，因为今天算是我们的第1天嘛，就还不太知道这个酒店哪儿是哪儿什么的，顺便去前台看看有没有售那种，还有餐厅什么的，都去看一看。是我今天的 OOTD。啊，这个酒店有个特色，就是它有海豚的哦，买东西哦。刚消费了一个这个帽子，这种很大帽檐的感觉会很遮阳眼。You could trust. So let me be your go-to. I could be the one who gives you everything you want and more. I've been sitting on the sideline, waiting till the time's right. There's something about this moment, feels so pure. So I gotta know if you got it bad, like I got it bad for you. If you got it bad, like I got it bad for you. If you got it bad, like I got it bad for you. If you got it bad, like I got it bad for you. 小姨，我现在找到贝壳了吗？So give me your moment, show me the baby.
味儿的马卡龙，还挺好吃的。冰拿铁，我感觉在这边玩完以后，回多伦多会不会买完东西就出门了，忘记要交钱？我们刚刚换了泳衣，准备去游一游，泡一泡。我们刚刚游完泳，然后现在过来买一个喝的，就准备回酒店休息一下，然后吃个晚饭。今天晚上8点这边有一个 circus 的表演，我们准备去看一下。嗨，大家，我们现在回房间休息一下，然后就准备去吃晚饭。晚饭去吃酒店的一家意大利餐。我们这次住的是 Hyatt Ziva， 然后它这个酒店是分2个，一个是如果你带小孩的话是一个，然后一个是成人的，叫 Adult Only。因为我们这次是带小孩嘛，所以说就住的是这个带小孩的。今天晚饭吃这家。我吃我的面。好的，来。猴哥。没想象那么多。今天是我们在坎昆的第2天，我现在还没有化妆什么的，准备先去吃个早饭，因为早饭是11点关，现在是10点半，时间有点赶，现在就去吃早饭啦。因为刚刚远方的那个海是蓝到已经出格了。我们今天去吃 Trade Wind， 它这个酒店一共有3家是提供早餐的。我昨天去了一个叫什么来着，然后今天去 Trade Wind。我本来就是我的家啊？Claro que yes. 现在化个妆就准备出发了。我们今天订了一个卡巴纳，一开始是没想订的，但是觉得还是有一个卡巴纳会方便一点，就是你可以把东西什么都放到那儿再走一走。昨天我们因为没有订嘛，所以就在后面那一排，就离大海还有点距离，所以我们今天就订了一个卡巴纳，它是$130一整天，从9点开始一直到晚上6点都是有人服务的，但是6点以后你想继续在那儿还是可以的，但就是没有人帮你拿东西那些。带了这一盘眼影，感觉很适合来海边。这是今天的 OOTD。这个就是我们订的卡巴纳，就是你自己有一片床这样子。等待会
这边就是大海，就可以在这边坐一整天。1、2，看小姨，1、2，这个没数过。好的，宝宝，谢谢。花童，你快给我拍两张。我们现在坐在这个卡巴纳里面，它就是这样子的，有2张床，对面就是大海，然后你就可以在这边躺一整天。然后这边食物什么的，你也可以找那边的人去点，他都会帮你拿过来，所以我觉得还挺好的。我们想吃那个是太大了，一看就太大了。跟网上的教学，我记得我一扫而过，它都不能长这样，得挡在前边，是吧？嗯，那么可。我们现在在这边走一走，去酒店的另一头看一下，因为这2天一直都在酒店的正面这边，侧面还没有去。一直在游泳，然后现在看一下晚上的这边，好漂亮。晚上这个台子这边会有不同的表演。晚上来吃这家叫 Moon Game， 是一家 Asian Fusion， 然后它这边的铁板烧是需要预约的，我们没有提前预约，所以就能吃就是菜单上的其他的东西。现在正在等我们的饭，下午一直在游泳，超级累的。Yeah.
商店，然后这边可以买一些套手机的，还有这个鞋，这个鞋就是防水的那种，然后它是可以完全套住你的脚，所以你在水上面也不用担心它会掉。买了3双这个鞋，然后这边也有浴巾什么的，如果大家没带的话，也可以在这边买。今天是我们的最后一天了，我来给大家录一下我们房间的 room tour， 有点乱了。一进来是这样的，左边呢就有一个洗手间，这边是淋浴的地方，2个洗手池。房间这边是床，然后沙发，然后还有一个吃夜宵的地方，这是我们早上点的 room service。这边就可以直接走出去，这是一个阳台，这个阳台这边就可以直接看到海了。那边还有个彩色的坎昆，这个就是我们房间的 room tour 了。今天早上还在这边看了日出，那我们现在就是要回多伦多啦，拜拜。